这里是贵州六盆水梅花山，这里可以坐索道观光车到山顶的旋转餐厅。这里有很漂亮的红叶，不知道叫什么这个品种啊。这里还有一个五星级的洗手间。首先，它跟别的洗手间不同的地方就是它有一个无障碍通道，那边是楼梯，这边是可以轮椅直接上去的。轮椅上去之后，来到这里，有母婴室，也有这个无障碍卫生间。看看这个小心地滑，好多洗手盆在这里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10个洗手盆。这边是非常干净，一点异味都没有。顶部有非常大的落地窗，灯光。里面他没去过啊，这边有两排。大镜子，镜子一满墙壁都是镜子。这边全部是落地的玻璃窗，景观非常好。这里还有大的吊灯，无障碍的洗手间。扫码免费取主取纸，不用带手纸的。这里真的是非常好，这是楼梯。这边就是景区索道景观，你看这玻璃窗非常漂亮，落地的。对面是接待中心，你看有些游客就在爬上去看这个红叶。